很多人都见过世界自然基金会的熊猫标志，可是为什么他们会把大熊猫作为这个标志呢？世界自然基金会，我们是一个总部在瑞士的环境保护组织，然后我们是1961年的时候成立的，成立之初我们就选择了大熊猫作为全世界范围内的这个标志。那这个背后呢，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就是我们的创始人 Peter Scott 爵士，当时在伦敦有一只非常受欢迎的大熊猫，在伦敦动物园里面，它的名字叫七七，然后呢，因为七七实在是太受欢迎了，所以有一次在 WWF 刚刚开始创始的时候，开会的时候，我们的这个创始人就很顽皮的在一边做会议记录，一边的画这个小人儿，然后他画小人儿的这个对象呢，就是这个叫七七的大熊猫。当时他画了很多种不同的七七的这个形态，都是他脑子里面觉得动物非常可爱的形态，而中间的有一只呢，就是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 logo 的样子。当时这个与会的所有的专家都觉得说，我们就以这个大熊猫的形象作为世界自然基金会的 logo。为什么会选择大熊猫？是因为大熊猫是一个被全世界都喜爱的物种，就是它是一个跨越人类认知的这个物种。就不管是哪一个国家的人，他们都会对这个黑白的熊猫很感兴趣，而我们的创始人也认为说，我们要以保护大熊猫这样子的热情去对待整个世界的自然的这个环境。